大家好，我是叶班长，又来报道了。马上要过春节了，你有没有抢到回家的机票或者车票呢？这段时间，不少在大陆工作生活的台商台胞可是非常着急，因为今年回家的机票不好买，少了很多航班。每年春运的时候呢，两岸的航空公司呢都会申请加开一些加班的航班来疏运要回家过年的台胞。但是今年，台湾当局呢不核准厦门航空跟东方航空公司提出了176班的加班飞机的申请，理由是他们飞航 M503 航线不安全。什么叫 M503？国台办新闻发言人呢有非常权威的发布，在这里呢，班长再简单给大家梳理一下，那就是10年前啊，国际民航组织呢就核准了我们的一条航路，就从广州到上海，在台湾海峡上空，基本上沿着所谓海峡中线在飞的一条航路，叫 M503。那个时候咱们没有实际使用呢，是因为大家都知道了一些原因啊。到了2015年的时候呢，我们提出要使用，当时呢，台湾方面呢是这个马英九在当政，他们提出说要照顾一下台湾人民的感情，所以呢，咱们就只先飞从北到南的单方向的飞，从南到北呢是没有飞的。可是大家也知道，这个大陆的民航事业是突飞猛进的发展啊。现在从这个珠三角飞长三角，陆上这条空路 A470 航线呢是非常的拥挤，每天飞1200个航班啊，平均延误都到了103分钟了。大家都知道，坐飞机最讨厌的就是延误再延误了，就有这个原因。所以到去年年底的时候呢，咱们就决定要从南到北 M503 也要飞起来了。所以最近大家如果从上海坐飞机到广州、深圳一带的话，会发现现在延误没有以前那么严重了，这是件好事儿呀，很多台湾同胞也一样的受益。可是蔡英文当局啊，觉得这是一个可以逼迫大陆坐下来跟他们谈的机会。因为蔡英文当局一直不承认九二共识啊，所以大陆不理他们，所以这1年多来呢，他们总是想方设法的想一些这个歪门邪招，来希望大陆不要九二共识，也坐下来跟他们谈啊。所以呢，从蔡英文到陆委会到绿营民代到绿营媒体呢，就天天叫嚣指控，说大陆这么飞是单方面改变两岸现状，说这个飞 M503 这么靠近海峡中线呢，威胁到台湾所谓的防务安全跟区域安全，他们甚至说要启动军机来做拦截，吵了半个月，没有人理他们。跟国际民航组织告状没理他们，去跟美国求救呢，美国人只是打了个官腔。对大陆来说呢，这根本不是事儿啊，这件事情我不需要跟你商量啊。所以台湾网友啊给出一个非常精准的结论，4个字叫狗吠火车。什么意思呢？就是一条狗啊对着高速行进的火车叫，希望它停下来。因为这事儿怎么说他们都站不住脚。首先，这是国际民航组织核定的航线；其次，他们用安全说事儿。大陆对于飞航安全的管控标准，不知道比台湾严格多少倍。关键的是，这条航路开通之后，大量的国际航班进来，双边的军事行动都必须让出一定的安全间隔，所以这等于在台湾海峡上空建立了一条和平通道啊。这跟蔡当局指控的完全相反，反而是提升了这个地区的区域安全。再说，他们说接近海峡中线。其实所谓的海峡中线并不是什么地理线啊，只是一条政治默契线。双方有默契，它就存在；双方要没有默契，它就什么都不是。何况只是接近呢？更何况现在解放军军机已经实现了绕岛的常规训练。所以蔡当局上跳下窜闹了半个多月，只是一出独角闹剧。不过很快他们就抓住了一个机会，发现申请春节加班的这个航空公司里面啊，有厦门航空跟东方航空，他们在飞 M503，所以呢就来一个暂缓核准。什么意思呢？就是我暂时不核准，你要坐下来跟我谈，我就可能核准。这一招真绝啊！台湾网友就说，这完全是打自己的孩子气别人呀。台湾绿营自己做了一个民调，不支持蔡当局这么做的人，远远高于支持他这么做的人。所以呢，台商当然是气急了，骂疯了。而且这回不了家过年的台湾同胞里头，有不少是支持民进党的呀。这事情刚出来的时候呢，班长正好在台湾的南部采访，就碰到一位民进党的铁杆支持者，他的儿女呢正好都在大陆工作，这次很有可能回不了家过年。他就说，未来啊，给民进党这张票真的很难再投下去了。和民进党当局拿台商台胞跟大陆支气来相比较，大陆的反应跟态度呢，更是看在台湾民众的眼里。一方面是大陆对蔡英文当局的无理取闹处理得非常淡定，
另外呢，大陆扎扎实实在解决问题啊。我们看到张志军主任去接见台湾大学生的时候，第一句话就说：“回家的机票买了没有啊？”福建平潭开往台北、台中的客滚轮海峡号现在已经决定加开班次来送台湾同胞回家过年。大陆天涯论坛上呢，还有一则非常温馨的倡议，就网友倡议啊，我们春节暂缓去台湾旅游，把机位让给需要回家过年的台湾同胞。现在已经超过83%的网友在支持这个倡议了。所以两相比较一下，谁把台湾同胞当自家人就很清楚了。所以班长最后呢，只奉劝民进党当局一句话：你们明明知道这不是什么政治施压，不是什么军事威胁，自己不断给自己加戏，没事儿找事儿，只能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我是叶班长，今天节目就这样，我们下次见。